夫妻都是公务人员，你一个月可以有15万新台币的收入。各位，你房子已经买了的人，车子已经有了的人，你日子很好过。各位，听明白我的意思？可是我常讲，人是伟大的，明明日子很好过，但是我们可以把自己过得很痛。人是伟大的，你像在大陆，他们很竞争，很竞争。台湾某部分，我还是跟大家讲，你越跑遍世界各地，你会知道，这真的是一个他妈的天堂。可是这个他妈的天堂，就是有一群人让各位觉得这个地方很烂。有了解吗？报纸名嘴乱源，有人让大家觉得这个地方好烂，烂得不得了，什么都烂。各位，给大家一个错误的印象，什么都烂。各位，当然我没有在帮政府说话，我没有在帮政府说话，政府的确也没有多好，可是我说句老实话，不至于到烂。你去看其他地方的政府，我讲句老实话，好，我没有政党的，我要讲的是媳妇，我要讲的是整个电视的报道，整个名嘴的煽动，让各位你以为我们活在水深火热，各位你还没有看过什么叫水深火热。像北京的同学有一次跟我讲，早上7点起来准备上班，怎么是下午2点的天气？各位，不见天日，不见天日。好，之前有个大陆同学在跟我讲一个更好笑的笑话，有个世界女高音，她去北京开演唱会，下飞机饭店住了1天，喉咙受不了了，搭飞机回去，因为北京的天气她无法呼吸，连演唱会都不能开。然后他知道北京房价之贵，他们有时候半夜3、4点要起来上班坐公车，因为他们住的地方房价便宜，从住的地方进北京城工作要坐车2个半小时。各位，高铁台北已经到高雄了，台北已经到高雄了，你知道吗？每天这样通车哦，每天哦。那父母亲为了体恤孩子，必须3、4点起床，父母亲先起来排队。比如说你要3点就排队，排到4点才能上车，对不对？父母亲会3点排队，排到4点孩子到，父母亲继续回去睡觉。各位，你知道吗？大陆同学徐师有没有讲错？来，有吗？好，因为你们住深圳没那么清楚。有在深圳，也有在关外上班。深圳也有在关外上班的，有。各位，每天坐车2个半小时上班，每天来回通车，只因为买不起北京的房子。是啊，现在全世界的局势都不好，我跟各位保证，韩国也是，有没有？有跟大家讲过，韩国随便一个排骨便当台币300块，台币300块。是啊，好，那我要讲的是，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老人家。台湾有大量的退休人员，各位你去看医院就知道了，每天都很热闹，忙着生病，忙着健保，忙着拿药。好，各位我要讲的是什么？这次我们工作坊的主题里面有一个部分，叫开始为自己负责。好，你们一直以为退休就是我有一份固定的收入，我悠闲过日子。各位，在徐氏的定义，那不叫退休，叫等死。绝对不是。我们以为的退休就是你领有一份薪水，辛勤的工作一辈子之后，享受辛勤的结果，一个月领个台币7、8万块，过着退休的人生。每天泡茶、聊天、看报纸、登山，跟朋友出去走一走，1年出国2次。你们把这个东西叫做退休的人生，基本上我就会说2个字，叫等死。是啊，严格来讲，我会说退休的人生只有一种人生，叫努力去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努力去开创自己想开创的人生。各位，你们今天就可以开始过着退休的人生，你们今天就可以开始。是啊，虽然也许各位你们现在某些部分你必须为了钱而工作，可是你不是每件事必须为了钱而工作。好，我也告诉过大家，
我从我现在我每天都不工作，我1毛都不赚，到我死我都无忧无虑，我都无忧无虑。现在我的每一天都不是为了钱而在工作，我完全无忧无虑。可是我一样在做我想要做的这些东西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我喜欢做的。其实我现在跟退休没有两样，没有两样。好，所以我跟大家讲，某部分台湾真的是个天堂，但是台湾也最需要一个很重要的思想的解放。什么解放？就是所有人，你们对于退休的概念必须改变。退休绝对不是你们过去以为的。我在一家公司上班，朝9晚5，辛苦养家活口，在办公室的奋斗，到有一天我65岁，我60岁，我退下来，我有一定的经济基础，我可以出国玩，我可以到处走一走，我可以完全无事一身轻。各位，如果你现在还是这个概念，各位，我跟你讲，你完了，你完了，因为不见得有这一天。好，在工作坊里面，我才跟同学讲，好，宇宙里面关于人有2个最大的幸福，一个是人会死掉，于是生命是有限的，因为生命的有限显出其珍贵。生命如果是无限的，那麻烦了。各位，我想的是肉体人生，就变成僵尸了，吸血鬼了。肉体生活因为有限而显出其珍贵性。第二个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死。永远没有一个活着的人在每天有意识的层面知道你哪一天会死。你可能30年后死，你可能明年就死，你不会知道。任何一个时间，你随时要死，你不会知道。好，各位，那代表什么？有时候你必须把每一天当做活着的最后一天。好，台湾话叫你不能，你别再扣谁。好，你不能够自恃，你不能够视为理所当然，你一定每天都会活下去。各位，没有的，没有的，宇宙没有给你保证。于是你的每一天可能都会是你在地球的最后一天，你不会知道的，各位，你不会知道的。像韩国这一次那个轮船沉下去，有没有？对，好，那个代理船长告诉大家，乖乖不要动，不要离开原位。结果好，死掉200多人，而且都是年轻力壮的高中生，各位，都是高中生，小孩子比较多。整个船就这样沉下去。好，然后代理船长第一个跑，好像40艘救生艇只用了1艘，就是代理船长跑掉了。听说跑到岸上第一件事是把身上撕掉的钞票拿出来晾干。对啊，谁知道这些年轻人会在短短的10-20分钟船就沉下去了，连逃命的机会都没有。各位，没有人知道你在地球上哪一天是最后一天，所以到底你活着干什么？回到我刚刚讲，好，台湾这个地方太幸福了，太幸福了，所以我要求各位，从今天开始，你认识到这2个事实：一个事实是你的生命是有限的，你早晚会死；另外一个事实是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你会死，因为有可能任何一天都可能是你在地球的最后一天。来反驳我这个理论的，请举手。打死都不同意的，请举手。因为我会叫同学把你打死。那么今天就会是你的最后一天，而且我不会自己出手，我会暗示钟龙去，然后人家问我你支持没有？我脖子抽筋。我路过，各位了解吗？你们在座没有一个人可以反驳我这2点。第一个，你生命有限，你一定早晚会死；第二个，你绝对不会知道哪天是最后一天，你不会知道。更可怕的是，那最后一天有可能就是今天。你必须认知这2件事实。好，我刚刚跟各位说，你可以说我很聪明，也可以说我很狡猾。
我从当学生大学2年级的那一天，我就开始过着我的退休人生。我从开始有一份正式的工作，各位，我的工作没有比一般的人工作轻松吧？我念的是医学系，大家知道医学系是不好念的，对不对？功课很多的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好，我的工作不会比在座你们任何一个人的一份正式工作轻松。我是医院的主任，我是一个主管，我底下要管10-20个员工，那管几百个病人。是啊，各位，我的工作不会比你们在座任何人一份正式工作轻松。可是我开始我的退休人生，我开始我的退休人生。谁说你今天不可以开始？谁说的？什么叫退休的人生？各位仔细听，人都有个内我，内我有一个冲动，有一个声音。你台湾，我想讲，如果以人力资源而言，台湾太多的人力都浪费掉了。